啊，1分钟就好。锅里有饼。锅里有饼，马上就好。下一次多带点面啊。嗯，好。多带点，下次多带点面，够卖。多少钱一斤呀？14元一斤。啊？14元一斤。14元一斤。不加酱香的。6件，这个要3包，用我的那电子包。我估计他如果是5块，来不来5块？5块钱的大家比其他还要平台还要出。等一会儿我过去送到了，我给这边咱发多少钱了？我缺10块钱的。10块钱的给他。给他弄3个。我知道。时间的这些平台的。好。10个要罚款。这里5块1。那你等一下，我倒到上面重新装。这里本来就5块钱。我知道，我潮了。好。要给他买齐全。对，我给他弄这个。我等一下。因为这个人。对。送过去有时间。是的，送过去有时间的，还有人家给他搞热的。送过去有时间。送过去有时间的，那等一下我给他倒了。我看一下，47分钟，2公里不到。不用等。有。微信收款10元，谢谢光临。我比这个好，我还想要。来。3个带5块的了。好，你们要多少少多少就可以了。不要忌口，就是这样敞着口拿过去。OK， 敞着口。微信收款5元，谢谢光临。来5块的。OK， 5块。好，下个几的？下个1块。10块装2袋给他好。支付宝到账5元。谢谢光临，祝老板好运连连。来10块。这个给了5块。来。我都快给了钱。2袋装啊。来。5块。后面要等3分钟了哈，来5块。你看一下，要等3分钟。3分钟。不是阿姨，这是隔壁卖面的这个姐。对。看他忙不过来，帮一对。下忙。你看我忙不过来，过来帮一下忙。
在哪里？广州花都。好，等1-2分钟。好，我先给你钱。好，可以。微信收款5元，谢谢光临。嗯，好。好，1分钟。要个10块的给你，好，那前面可以扫。微信收款5元，谢谢光临。支付宝到账10元。谢谢光临，祝老板好运连连。在哪里？在哪里？这里是广东省广州市花都区五华直街。好，主播再自报一下家门哈，麦饼哥来自安徽省淮南市凤台县，现在所在的位置广东省广州市花都区。有，要1分钟，锅里出锅。有5块的、8块的、10块的、3块的。要5块钱。啊，好。
来，上一锅没拿到的，来先拿。微信收款5元，谢谢光临。好，要几元少几元就可以了。来，上一锅没拿到的，来先拿一下来。这里几块的？来，那上面前面有袋子哈，你们来拿一下。好。来5块的，那上面有袋子，你几块的？好，你们自己打一下袋子，好，谢谢你们。好。这个5块的来。对。来这10块的，拿吧，这2袋都是的。你几块的？来5块的，那有袋子好了，你们。要几块的？5块。好，你们自己动下手了，好，谢谢你们。支付宝到账5元。谢谢光临，祝老板好运连连。来5块的。这5块是谁的？我的。来，对是。好，要几元少几元哈。好，这一锅拿不到的，等3分钟就有。来5块的。微信收款5元。谁先来啊？谢谢。对，你们谁先来的？等不到就3分钟。这个要5块。我看一下这个够不够。有多少算多少了呗。这个4块6就4块，如果少了的话退1元，没少直接少4元，给4块。老板来，有。微信收款4元。有，要等3分谢谢钟。光临。我要3块钱是吧？可以。要等多久？2分钟。我要5块。好，可以。我要8块钱占上去。嗯，好。5块给点，好，稍等一下，马上就好。来，往边上站一点，美女，好。谢谢光临。人家帮我分成2份，分2个4块的。好，2个4块的给点，好。好，2个5块的给点，好，稍等一下，我把这个拿过来，把桶拿过来，更快一点。好好好。老板。
好，你们前面的没拿到的，要几元的直接说一下哈。